老主座，给你老让了几把干事后，俺老等人。俺没做嘢，老主错，张爸不也阿怕啦，人头也难忘，那就点的咱那样个点这样子的，第几那次见到黑熊有的在哪？老主座，当俺这娘的老前的弄得做了几大。种彩那天，下人头比娘么？没。过来，孩子。母亲温柔地把我叫到桌前，只见桌子上放着2张彩票存根，号码分别为05102和05103。中奖的那张号码是05102。母亲让我仔细辨别2张彩票有什么不同。我看了又看，终于看到中彩的那张右上角有铅笔写的淡淡的 K 字。母亲告诉我 ，K 字代表库伯，你父亲的同事。原来父亲买彩票时，帮库伯先生烧了一张，并做了记号。过后2人都把这件事忘了。可以看出，那 K 字用橡皮擦过，留有淡淡的痕迹。可是库伯是有钱人，我们家穷啊！我激动地说。话音刚落，我听到父亲进门的脚步声，接着听到他在拨打电话号码，是打给库伯的。接住，得哟。阿米我养比过呢，俺用住这一点的比，住这一点的下个怎么说20月了？俺中提了俺几提了2档，提了俺几提了30日。人多比俺中呢，提了俺几提2日。阿米俺了10差不多呢，下个怎么说点你啦？门扎啥这些月把它研究写的就。你用动下的地巴当，人头比怎么说个一点的下牛给，开啥啦么啥话是真多。阿米俺啦，那呢库伯也没到些，可能切着阿皮里住的些。马上阿皮下个怎么说牛的，库伯啦怎么说只牛肉西巴马些，大众更多。第几可你只单单的接送话些。开一点20中，10月3日么啥话心痛突的，俺让主龙呢。你那用库伯兰个月的啊，俺做我不这些写码头，你阿怕签登子用为刚扎推动，第二次去库伯拉卡巴东西月巴用提胸，当中的呢，他呢撒巴嘎真多，仔细。10次。辨别，研究，母亲让我仔细辨别2张彩票有什么不同。阿米俺啦，10差不多呢，下个怎么兄弟你啦？门扎啥这些月把它研究写的就。俺这样的他年这些过来知道。仔细，仔细就是细致认真的意思。这儿只细心的看那2张彩票有什么不同。10差些完呢，那你什么一个呢？也完结不的。辨别，辨别就是指根据不同事物的特点，在认识上加以区别的过程。研究些完呢，像你所是切去了点呢，所说也完结不的。一次，
华盛顿用小斧头砍倒了父亲的一棵樱桃树。父亲见心爱的树被砍，非常气愤，扬言要给那个砍树的一顿教训。而华盛顿在盛怒的父亲面前毫不回避地承认了自己的错误。父亲被感动了，称华盛顿的诚实比所有樱桃树都宝贵。大家真念得进的啊！仔细，仔细，十册，十册，辨别，辨别，眼界，眼界。母亲让我仔细辨别2张彩票有什么不同。母亲让我仔细辨别2张彩票有什么不同。阿米我啦，十册这个呢，下给怎兄弟你啦，门着啥这些月把啦，眼界写的就。阿米我啦，十册这个呢，下给怎兄弟你啦，门着啥这些月把啦，眼界写的就。老朱错，对人个名气下巴那些题，大举起来啊！老朱错，我个家一弄，眼界这比这点更热。B 辨别呀，要么热的冷知识啊。眼睁瞪着主播节，俺都娘的。第这个期间早查进的呢，咱把笔点点了，就练习些啊。过来，孩子。母亲温柔地把我叫到桌前，只见桌子上放着2张彩票存根，号码分别是05102和05103，中奖的那张号码是05102。母亲让我仔细辨别2张彩票有什么不同。我看了又看，终于看到中彩的那张右上角有铅笔写的淡淡的 K 字。母亲告诉我 ，K 字代表库伯，你父亲的同事。原来父亲买彩票时帮库伯先生烧了1张，并做了记号。过后2人都把这件事忘了。可以看出，那 K 字用橡皮擦过，留有淡淡的痕迹。可是库伯是有钱人，我们家穷啊！我激动地说。话音刚落，我听到父亲进门的脚步声，接着听到他在拨打电话号码，是打给库伯的。老朱错，对人个乱等的你唱究进，打车的。再见。欢迎大家扫一扫我们的微信公众账号2维码，成为我们的粉丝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的礼品。这不节俺去连载着参与公众这时间呢，俺去连载的后呢，连续也能不些连比过个月。